他剩他筹码在慢慢的往上的增加，大概增加100多万，拉近了他跟欧多尔的距离。那现在双方都拿到一个很不错的起始手牌 ，K 七跟 K 圈。那欧多尔，我相信依他的平衡的策略，应该加注到40万。对，还是做了一个4BB的加注。对，那 King Seven 我觉得是一个可以抵抗的一个手牌啦，因为 K High 其实也蛮大的。哦，直接选择 All In 哦。你是老稳 ，right？ 哦，那这里是一个秒扣。哇，这个他想要做一个大的破靴。对啊。哇，这一把让这个让欧多尔这把变得稍微简单了。那我觉得哈森自己本身也拿了一张 K， 对手有大牌几率有降低一点点。我看一下这个翻牌。会有一张七吗？哦，还有一张圈，那基本上是直接是。基本上是欧多尔要赢了这场比赛喽。那看转牌没有草花啊？啊，那结束了，结束了，结束了。哎，我们欧多尔果然是我们号称的豪客赛收割机。好，我们在 Triton Poker， 我们这是传奇扑克系列赛黑山站的第一场比赛，8人桌的 Turbo， 25万港币的比赛买入我们冠军诞生了，冠军就是我们的 Steve O'Doyle。